现在才是进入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，叫查题。你们应该每一个人都要把题占图背着，有没有背题占图？或者手机里面有题占图也可以。我们先来查题。什么叫查题？查题就是全面细致检查本卦之卦之身体。我们讲过，本卦之卦它是一架模型，本卦之卦它就是一架模型。这架模型模拟的就是你要问的这件事情，不管是什么事情，它都可以模拟你要问的这种事情。那么这个模型一旦生成，整个这个模型一旦生成，就跟婴儿出生一样，你要了解它的各项指标，这就是查题。这种做法在纳甲这个领域或者在六爻这个领域没有人这么做。我们家大概做了有200多年，我不知道具体的多少年。那时候是用毛笔写在一张纸上，细细的把它查出来。电脑时代我把它变成了一个表格。其实上应该在我祖父的时候就有这样的做法，就有这种先把这个体查清楚的这种做法。因为没有查体非常容易漏掉细节。我们家也是有过很惨痛的这种教训，就因为漏掉了一个细节，你没有关注到那个细节，你只关注很重要的万衰，细节漏了，但是你给人家的判断跟真相失之毫厘，差之千里。所以说我们有过这个教训，我们就很认真的把本卦之卦模型的身体查个清清楚楚。查体就是全面细致检查本卦之卦之身体，将本卦之卦此一精密模型想象为方才出生之婴儿。婴儿不单单是本卦，还有之卦。之卦和本卦是密切的联系在一起的，同样都是这个模型的一个组成部分。唯其全面细致查清其身体，方可知其当下如何，之后又如何。要把这个体查清楚，所以大家不要小看这个查体表。查体表你可能10次漏查的一个东西都没有影响，但是第11次就会因为你的疏忽导致结果完全翻转。明明是好的你断成不好，明明是不好的你断成好。所以说什么样的断卦才是最认真最负责的，自己也是最用心的，就是收了别人钱。我如果亲自来断卦就是收很贵，那么我收了你的钱，我就保证把你每个细节都非常细致的考虑到。你如果没有收钱就随便看自己的事情，或者说不重要的事情，大概是这样差不多了。其实断卦还是要读到没有东西可以读为止。读卦就是要把每个细节都考虑清楚。查体是纳甲战法中最繁最琐最需一丝不苟之事，要认真，唯其查清所有蛛丝马迹细枝末节，真相方能栩栩如生呈现，否则忽略或错失任何一处，皆可能使真相不见。所谓失之毫厘，谬以千里。提醒大家，这张题图也是经过我们反复的修正，有一些东西一定要查清楚，有一些东西可以忽略。有一些东西几百年来一直被证明这个东西不要查，没有意义，那我们就给它放弃。但是有一些东西时不时它会出现，比如说我过去就忽略了那个商会，结果一件事情让商会出现了，发现商会力量非常大，不能不看。所以说这次就加了商盒里面一定要把这个商会查清楚。现在我们开始查体的第一项，大家把题占图拿出来。第一项是不是查动静变化？动化就是动静变化，第一项就是查动静变化。我们看一下本卦变化，它有3种情况。本卦的变化它有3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是什么呢？是6爻皆不变。有没有这种情况？6爻皆不变，起了一个卦，它是一个静卦，它是安静的。你起卦过程中爻了6次，没有一次是老阴或者老阳，这就是6爻皆不变。这种情况实际上挺好的。比如说我们占婚姻，我结婚了，我看看我自己的婚姻怎么样，这个静卦是比较好。静卦代表什么呢？就婚姻比较安定，你也不希望里面的动摇太多。所以说很多事情占到的卦如果是静卦，往往是好事情。比如说家宅风水最好不要动，宅里面拼命的动，那就是家宅不宁。那么6爻皆不变是静卦，6爻皆变这种情况不要以为没有，也经常会出现。往往这种情况是什么情况？就自己心绪烦乱，没有办法把思路集中到占卦的事情上。6爻皆变，6爻有一爻或数爻变，这就是动卦。卦里面有爻变，或者一爻，或者有3爻、4爻、5爻都有可能。6爻皆变的情况也是经常存在的，但是我是建议，如果6爻皆变，你还是重占一下，坐下来深呼吸一口气，让自己心宁静下来再起卦。
或者说稍等一会儿，过个1、2天，或者是到外面没有嘈杂的这种声音的时候，静下心来再起一卦。六爻皆不变为静卦，其中爻为静爻。静卦当中的爻就叫做静爻。六爻皆变或一爻数爻变为动卦。卦就是分为静卦和动卦。静卦就是六爻都不变，动卦就是有变，一爻变或者5爻变。其中不变之爻为静爻，变之爻为动爻。在动卦里面有静爻有动爻。在动卦里面，一个卦是动的，2个爻动，那其他的爻都叫静爻，这2个动的爻叫动爻。动爻之动为发动或明动。为什么要讲发动或者明动？因为我们还有一种说法叫暗动，就是爻它就是动的，它就是明动，它是面上的动，它就明明白白的动，就叫明动。还有一种动是暗动，往往会被忽略的一个东西就是暗动，这个我们回头再讲。支卦中与动爻对应之爻为化爻，这个爻叫动爻，这个爻叫化爻。很多人会把这个问题搞错，很多人会把这个爻说它是变爻，不对，动爻它就是变爻，这个爻叫化爻，这个是动者变者，变之始也，化者变之终也。这个爻变了，阳爻变成了阴爻，这个叫动爻或者叫变爻，这个叫化爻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千万不能把这个当作变爻，这个叫化爻。化爻是结果，这个是因，这是果，中间有个过程，所以化爻就是变出来的，变的结果，那个称为化爻。然后动化，化爻生动爻，称动化回头生或动化生，就是动化有这么几种情况，一种叫动化生、动化克、动化泄和动化耗，这4种情况。比如说一个爻变，木爻变成了水爻，动爻为木，化爻为水。那么这个化爻，这个水回头来会来生这个动爻。为什么化爻可以回头生动爻？但是如果是这种情况，这个是水，这个是木，这个不能去生它。为什么？等一下再讲。化爻会回过头来生动爻，叫回头生。这种情况是非常爽的。就如果你断好事的时候，断婚姻啊，断仕途啊，断财运，这种情况都是非常好的时候。化爻回头生动爻，也叫动化生。还有一种情况就很糟糕的，叫做回头克，动化回头克，这也是很糟糕的一个情况，就是一个婚姻一个事情要被动化回头克，就表明你是自己作死，跟外界没有关系，都是你自己整的，你把自己的婚姻整得一塌糊涂，叫动化回头克。回头生也是我自己的努力带来这么一种好的一个结果。它有4种情况，叫做动化生、动化克、动化泄、动化耗。泄耗像刚才这个木对水就是什么？就是泄。金呢？水对金呢？就是什么？就是耗。就是你要生我，你就要被我泄；你要克我，你就要被我耗。能不能明白？就你生我，你的气是被我泄掉了。我妈妈生了我，我妈妈的气就被我泄了。那如果你克我，那么我就要耗你，对吧？伤敌1000，自损800，这就是耗。克的一定有耗，你克我，我受伤，但是我也耗着你；你生我，我得利，但是呢，我怎么样？我泄了你。生克和泄耗是这么一种关系，就是动化。为何化爻能回头生克泄耗动爻，动爻不能向前生克泄耗化爻？我举了一个例子哈，道理甚易。动爻譬如昨日之事，动爻是昨天的，化爻是今天的，化爻比动爻更新鲜，能不能明白？动爻变成了化爻，化爻是结果嘛，化爻是最后的结果嘛，所以说化爻更新鲜嘛，这个动爻更靠前嘛。那么动爻譬如昨日之事，化爻譬如今日之事。昨日雨而地湿，今日日出而地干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今天的太阳，昨天下雨，地上湿漉漉的，但今天出太阳，今天的太阳能不能把昨天的地晒干？可以吧？这就是化爻可以回头来生克动爻。但是呢，你如果今天下雨，昨天是出太阳的，昨天的太阳能不能把今天的地晒干？不能嘛。所以道理很简单，大家记住动爻和化爻之间的关系。动爻和化爻，有化爻可以回头来生克泄耗动爻，动爻对化爻它没有权利。动
动摇对化疗是没有权利，也就是动摇它的层次比化疗低，化疗是除了月日之外层次最高的。这个我们接下来再讲，这种关系一定要搞得很熟，一定要非常非常清楚这些事儿。因此，兄弟化妻财，兄弟化妻财不克妻财，这个是兄弟爻，然后化成了妻财。兄弟化妻财是不能克妻财的，大家都知道兄弟是克财的，兄弟是克妻财的呀。但是呢，兄弟动然后化成了妻财，他不能克这个妻财，这个是化爻，这是动爻，他这个动爻没有权利去克这个妻财。但是呢，妻财化兄弟可以克妻财，这个是妻财，这个是兄弟，这个是动爻，这个是化爻，这个爻可以回过头来克妻财。这个是最差劲的一种情况，最糟糕的一种情况，就是你占财的时候，如果是兄弟动化回头克财，那你死定了，那你没财，没财跟别人没关系，不是别人克了你，不是别人拿了你的钱。比如说这个妻财去生官鬼，在其他爻的官鬼，这个财花到别人身上去了，妻财去生官鬼叫财花到别人身上去了，财动化兄弟回头克，那是你自己搞的。你的钱都是自己花掉的，自己挥霍，自己怎么挥霍的都不知道。这就是兄弟化财不克财，财化兄弟克财。以下以此类推，大家 PPT 拿回去自己好好的再去琢磨。刚才讲了，有动化生、动化回头生、动化回头克、回头泄、回头耗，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就是动化进和动化退。动化进，譬如动爻，动爻是寅木，化爻是卯木。即动化进，为什么是动化进呢？子丑寅卯，子丑寅卯，地支顺行，就是寅跟卯是什么关系？都是木，寅变成了卯叫化进，卯变成了寅叫化退。动化进是什么意思？譬如动爻寅木，化爻卯木，即动化进。要点有二：一是动爻化爻五行一致，就是动爻和化爻。两个五行都是木，或者两个五行都是土，或者都是火。二是动爻至化爻地支顺行，造子亥化子，丑化辰，巳化午等等等等，就地支顺行，五行又一样，就叫动化进。动化进可不得了啊！动化进，比如说你测家宅风水，你的父母爻或者你的世爻动化进，哇天哪，你这个家宅就越来越好，不知道为什么会越来越好。官也是，升官也是，官鬼动化进，这个官越当越大。你现在哪怕就是一个小科长，不几年你就会升到副省级，就非常厉害。动化进，动化退呢，很严重，一样的，对不对？你是大官，一点一点的被剥夺干净。风水也是，原来风水很旺，家里面这个风水很好，财很好，然后呢这几年不知道为什么就动化退了，动化退就运势一天一天的失去，就跟一个人呐。病来如山倒一样的道理，这个是动化进动化退，这个是自身的，这个是想补救都补救不了。我们这个卦出来之后啊，往往都可能有一些补救措施，但是动化进动化退这种东西很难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是你自身的原因，跟外界没有关系。你这个人或者说这所房子，你自身存在的问题没法补，除非把你捣毁重来。这就是动化进动化退。动化退，譬如动爻卯木，化爻寅木，即动化退啊。动化退要点也是动爻和化爻五行一致，然后呢，动爻至化爻地支逆行。这个大家初次接触的人会觉得有点闷，自己去慢慢琢磨动化退和动化进，就把地支的顺序搞清楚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是往前走的就叫动化进，往后退的就叫动化退，往前走就叫动化进，越来越好。五行一定是一样的。动化退和动化进的前提就两个五行必须得一样，一个是顺行，一个是逆行，逆行就糟糕。当然如果是生病，你生病好，生病官鬼很旺相，结果官鬼动化退，不用去看医生，自己会好的，自己将养着，将养些时日，他自己慢慢的就痊愈了。动化退，官鬼动化退，就是病去如抽丝，就是这样。那官鬼如果是动化进呢，你也不用看了。真的，我就碰到过这种情况，官鬼动化进没法看，你子孙再旺治不了，你就医药已经失去作用了。动化进，官鬼动化进就不用看。
好比说光轨入目也是不用看的，尤其是光轨水轨入目，次爻水轨入目的时候根本就不用看。子孙动化镜那就药越来越好啊，疗效越来越好啊。子孙代表医生医药嘛，在看病的时候，医生医药它的药效越来越好。